我要跟整个前后太前后了。嗯，他们要拉远一点，我玩 W 玩的 W 拉过来。好，先上吧，拉吧。真的是。诶，米卡，晚安，晚安，等等。拉远嘛，晚安，等等。要一下路。跟着蓝的，跟着蓝。你记住，如果你是分成小队去打的话，什么时候都好，发生什么事都好，跟着蓝点去吧。来的，往前，往前，往前，上了。往 N 一。你们后面的太早下，太早下马了。把小怪点到，把小怪点。就是我也没有说清楚的，面上 N 一，就是叫上马的时候，就是在你们看得到蓝点的地方，蓝点的地方才上马，在左右分散，然后上马。不是直接就下马。如果是补蓄，你们还要调一下位置。敌人在我们 S 一盘上面上，他们散开一点，散开一点，太集中了，我们太集中了。把前面点点一下，把前面点点一下。他们后排就比较偏向 S 一啊，现在把威力点血点下去一点。我们要 engage 说准备，波伦丢一个，准备往 S， 准备往 S 三，二一。打他们大树旁边的后排，大树旁边的后排 ，S 方向 ，S 方向 ，S 方向，收掉人上机，然后往 NW 不要追太深，不要追太深，不要追太深，回来 reset， 来起来，坦克在前面顶住，坦克顶住，对面准备要冲哦，没事，坦克 ，Locus Fallen 不丢，七幺，散开，准备往 S， 准备往 S， 三、二、一，直接打一波 ，S， nice， 一起往前压，小心三刀进场，我们中间前面这一波留下来，把他们留下来。维尼死了。我叫，把敌人杀掉。好，身上往 S 一，等下他们要远距去不？我没有 Locus， 我没有 Locus， 七幺，能七幺就七幺。来起来，两个风龙，七风龙，不要跑太远，你们不能一直往后面去跑太远。准备往一，不用管他们坦克，三、二、一，挤在这边，他们前排后排连在一起，集火，我们中间的集火，打完散开，怎么？我们往 S 一点，往前面去啊，有技能吗？三、二、一。把他们中间的点掉，中间的点掉，散开 ，nice， DPS 还有技能吗 ？DPS 还有技能吗？散开一点，我们这边他们没有来，要么没有来，他们没几个来，我们准备晚一，不，继续坦克，继续坦克，把边哥点掉就好，准备晚一，他们后排在一，他们要我围啦，首先 Gilbert 把 Gilbert 杀掉，上刀。把给我点血，没事，我开 GDK， 需要水，没事，可以，晚一，他们的后排都在 E 跟 S 方向，不要打这么中间的人，不要丢这么中间的人，准备往，等下，后，往 N 一，拉水了，往 S 压过去，往 S， 看见这个标记吗？这个标记是他们的补，把他们收掉，把这些补收掉。不要给这些补跑掉，没事，准备往中间原地打，来起来，原地打，去波浪，不要跑掉，看到拼点没？拼点是他们剩下的补，剩下的 DPS 吗？是这边，
我没拉，我没拉，我没拉，我。